原标题：清朝灭亡时，袁世凯专门派人去清查国库，只剩下十银元。伴随着清朝最后一名皇帝溥仪的退位，清王朝这个延续了数百年的封建王朝正式退出历史舞台。当中华民国处理好内政上的问题之后，这才腾出手来处理清王朝灭亡时遗留下的东西，其中自然就包括了清点国库中的钱财和珠宝。但是当接收员打开国库，正准备清查国库中的钱财的时候，顿时懵了。为什么接收员会如此惊异？难道是因为国库中的钱财太多了，大大超出了接收员的想象，银币都堆成了山，国库里还有多少钱？然而事实与人们所想的恰恰相反，接收员几乎将国库掏了个底朝天，才找到十个银元。当接收员把这件事报告给袁世凯的时候，袁世凯目瞪口呆，第一反应是这个接收员自己贪下了国库中的钱财。但是当他派出其他人前去清点的时候，得到的反馈是清朝的国库确实只剩下了10的银元。清王朝后期的统治者十分堕落，大兴奢靡之风，就拿慈禧太后来说，根据统计，她一年要1200000两白银，她给自己修建了陵墓，都花了227万两。但是清朝百年基业积累下来的钱财是非常可观的，再加上每年数额不小的税收，为何最后国库之中只剩下了10银元？在思考原因之前，我们需要了解一下清王朝国库的组成。清王朝国库由内府库和户部库组成，内府库相当于皇帝的私库，也就是现代人所说的小金库，这里面的财产归皇帝个人所有，皇帝可以随意支配。如果国库亏损，皇帝有时候需要从自己的私库拿钱补贴国库。而户部库是用于公共支出的国库，其中存放的钱财主要用于管理国家的天灾人祸，皇帝不能随意支配，一般有专人负责管理。户部库的钱财轻易不能动用，只有在国家某个地区发生重大灾害，地方政府的钱财不够支持的时候，才会动用这一部分。比如某地突发洪水，国家需要从户部库之中调取钱财运往地方，这批钱财将用来赈济灾民和修筑防洪工事。洪水退去之后，因为死伤过多，再加上灾民无家可归，很容易引发传染病。这个时候朝廷就需要出钱安置灾民，拨款赈灾。雍正皇帝上位的时候，国库里还有800万两白银。800万两看似很多，但是如果皇帝不加节制，肆无忌惮的挥霍的话，那么国库很快就会被用光。但雍正是个励精图治的好皇帝，在他的治理下，国库中的钱财增加到了6000万两白银。乾隆刚刚即位的时候，兢兢业业的治理国家，将国库扩充到7300余万两白银，可以说是足够应付各种突发状况了。但是乾隆后期多次南巡，花费了太多的钱财，国库几乎一直处于入不敷出的状况之中，清朝后期更是严重。首先是列强入侵，清政府连连战败，每次战败都要割地赔款，动辄上千万两，这些割地赔款几乎掏空了清朝的国库。慈禧并不觉得这有什么严重的，在他看来，存在国库中的钱财不是给他的，还不如拿出来供他挥霍。上梁不正下梁歪，满清贵族上行下效，大兴奢靡之风私吞了大量国家财产，多种因素综合起来，导致最后只剩下10银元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